GKB 葫芦汁是由室内人工培植葫芦汁所制作而成的，所以是比起其他品牌有更加优质的保证，并且是符合安全标准的，是适合小孩、年轻人、老人安心服用。经过临床实验证实，有效帮助改善哮喘、咳嗽、呼吸道敏感、肺炎后所造成的气喘、鼻子敏感、呼吸气管问题等等。最重要的是 ，GKB 葫芦汁已经获得了马来西亚卫生部和药品监管局的安全认证，是可以放心服用的。而且 GKB 葫芦汁是零糖浆、零色素和零防腐剂，纯天然葫芦汁。现在我们还有在做着限时优惠，只限30位，先到先得。你还在等什么？赶快私信我们下单 GKB 葫芦汁吧。GKB 的产品在全马的 Alpro、Watson 及各大西药局出售，更多详情请在我们的社交媒体上联系我们。